古人说一山不能藏二虎，长大后林可盈终于明白一山肯定不能藏恶虎，老虎饿了就真够厉。听说大城堡有老虎出没，辛弃恶要带你恶虎们去大城堡最近新开的南洋餐厅跟老虎兄弟会面。这是一家以台式南洋为主题的餐厅了，店内的装潢仿佛回到了爷爷的年代，这里有各式各样的和普遍的南洋餐厅一样的美食任你选，但我们今天探肯定不是要吃一般的美食，而是要吃招牌的老虎葡挞而来的。看看，这是 XL 老虎葡挞，跟普通葡挞不一样的是它比较大一些，手感抓上来时很柔软，可以感觉到蛋挞里的蛋好像在动次动次的蹦迪着，一咬下去里面的蛋酱好像流沙般缓缓地流下来。哇，喜欢甜食的朋友你一定要试试看哦。